主播观众，需带大家来关心太平山的最新状况。现在呢，时间是已经来到了下午4点多。现在啊，这个气温是比刚刚还要再更低哦，已经是下探了3度左右。而且我们现在呢，就在太平山比较高的地方，也就是翠峰湖这边。这边呢，海拔大约是2000公尺左右，也因此感受上是更明显的。而且呢，一片景致上来说非常漂亮。但是啊，因为啊，现在这个天气状况的关系，一片浓雾，以及呢，雨水也是不断的落下来。而且其实走到这边来讲的话，可以听到我声音是有一些喘的，是因为呢这里的路段其实是比较长，而且如果要走来的话也要特别小心。刚有民众来跟我们分享，一定要追到雪，一起来听听他们的访问。一早4点就进来了，对，然后就要等今年的第一场雪。对，今年我感觉真的还蛮冷的。是，可是应该有机会碰到，有机会是今天要留在这边。对，今天留在这边，我们要追雪。哦，OK， 是住上面吗？我们会离开，会明天早上再回来。哦，OK， 了解。所以今天就刚去走那边，有没有觉得，因为这边是最高的地方嘛，觉得很冷？会，是。对，可是我们的热情，追雪的热情，支持着我们。是，好，可以听到刚刚民众是非常热情来跟我们分享说，这一次啊一定要追到雪，而且呢有一些民众他们是特别的开这个露营车要上来露营，而且就是要在车内来等待降雪，因为今天根据气象局的说明，他们是说下午的时候呢有机会是下到冰线，而且晚上的时候温度会更低，因此呢降雪是非常有机会的，包含像是太平山这边这一次呢就有非常大的几率，因此很多人都来等待。而且呢其实包含哦，大家很多都会关心说我好像穿的太少了，不过其实啊这一次因为来到这边的关系，我知道温度会降低，因此呢全身呢就换成了雪衣，从头到脚都是包在一起的哦。而且呢如果说把拉链关上的话，当然这个风力的防风就会越来越强，大家是不用特别担心。像郑最新，我代表时间交还棚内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